我们今天去城里面带儿子给老婆早上去逛逛，我们去办点事情啊。我那个银行卡不知道怎么回事啊，我也取不出来钱了，我去看看什么回事。还有看看买个空调，这天气太热了，今天早上还好，过几天40度，我买一个空调吧。到时候房子盖好搬过去，挪过去。我这里房租啊，这边房租大概还有半年吧，半年到期。现在我们到琅勃拉邦达拉普西啊，这里有一个中国老板卖格力空调的，我们去问一下多少钱，1.5P 的，去安一个吧。以前我就在这里卖鞋啊，旁边这个奶茶店就在那里，对面就是卖空调的了。这里卖空调、热水器、电器，啥都有啊。这边是卖空调的嘛？啊，小的很，1.5就够了。1.5，这1.5的可以带多少平方？20平以内啊，那就1.5就够了嘛。嗯。那个老板娘说过了。哎，差不多的，老挝这边讲价也不好讲，2500嘛，空调。中国老板的，讲价的。3没有要东西，没有吧？买的大的东西会送嘛？我们本来去我们问买手机，人家送杯子和水，还送啥？啊，不要，没有啥好东西送的，这里赠的品。我老婆让我给她要点赠品。我们去达拉普西市场里买点菜嘛，买点菜。这是琅勃拉邦最大的一个菜市场。早上这里人多得很，好多乡下过来卖菜的了，还有批发菜的，他们都过来早上。现在已经当地时间快9点了嘛，快9点人就走光了。小米辣、菠菜，当地的小米辣也贵得很，这边小米辣椒。你骆驼菜？绿的4万，那红的要7万。红的7万的话，12块5一斤。那小辣椒，这比村里面便宜多了。我老婆家咱县城里卖的菜比这贵得多菜。好多这蔬菜啊，都国内发的，辣椒啊、土豆、胡萝卜全部都是国内发过来的。啥？这哪是葡萄？这是葡萄，不要拿！哦，不拿！葡萄吃不吃？葡萄吃，让妈给你买。去鸡吃。你这花菜国内发过来的吧？这个家伙又看见挖机了，那么大的挖机，家里都变成挖掘机公司了。我把你送蓝翔技校去，你天天看见挖机走不动。钱，老婆。走了。这你走了，你抱着就走了。要不要？要给他拿一个嘛？拿一个吧。回家打开。走了。这是什么车？拉土车。老板问我房盖好没有？没有呢。走了。豆角啊，这老挝这边豆角不怎么贵的，他们这边产豆角多少钱？
3万，哎，那也不便宜的。当地的豆角产量高得很，3万1公斤，5块钱1斤了，这豆角也5块多。这小洋葱是当地的是吧？这么小啊？嘿嘿，这个搞得那个跟那个小西红柿一样这么小。柠檬啊，他们吃达马哄，当地每个都要吃柠檬的了，达马哄。这边是收税的嘛，应该开票的，每天收税。现在我到银行了，银行去处理一下我银行卡的问题，去办签证嘛，办签证里面交钱，去国内，比如老挝人回国啦，我带我老婆回国，去前面是领事馆，前面大概走100米往右拐就是中国领事馆，从那里办签证，这里交费啊。一般情况下快的话就是70美金嘛，快的。现在银行这个账户我处理好了，但是银行卡不能用了。他让我5月2号再过来换银行卡，可能卡更新换代是干嘛不能用了。我看不见我老婆了，在门口等我，哎，可能在对面吃东西吧。这条路是琅勃拉邦最宽的一条马路啊。吃的啥？我不吃，你吃吧。好吃不好吃啊？好吃。我不吃，你吃吧。回去飞机场这个路上，我们买点水果，旁边邻居家拴线，早上打电话让我给我老婆过去拴线，就是前面那家。走了，咱们去拴线。我现在跟我老婆一起去拴线去了，给邻居家。这家伙高兴的，这家邻居吧，他拴线，也来了很多人，他们这些都是在政府部门上班的吧，管税务的，应该是税务的。烤了个猪啊，他们这些亲戚啊，买地的也是他们亲戚来的这。羊猪啊，烤了个猪，拴线的，吃饭了，老挝当地他们这些吃饭简单的了，因为饮食文化不一样嘛，跟国内。好吃不好吃？吃饭了。当地这都是糯米饭也好吃的。这边的糯米饭，他们都在山上无公害的，不打药，他们种糯米不打药的了，老挝的糯米，看天吃饭。再过半个月吧，他们把糯米种上了，等到过几个月中秋节，不到中秋节那时候吧，就是他把糯米收了，一年就是种一季啊。看天吃饭，雨季的时候种。ลูกมีเบอร์อ่ะ 香得很，一股米味儿。装空调的来了，这个空调我看看他们师傅装哪里好嘛？我那房间里那里能不能过去啊？那小得很，那个小巷子。里边能不能装啊？里边你问他。能过，但是小的很吗？这里人家上次房东留的，正好留出来这个线。这型号是多大的？2500人民币。老挝这边的空调都是单冷的，因为当地是热带嘛。
在当地啊，咱们国内的品牌格力卖的是最好的，就是老挝卖的最多的空调就是格力了。好了，不热了，不闹人了嘛？你热，小孩也热嘛，我也热，主要是。他们走邻居家过去了，这邻居家这盖的别墅啊也是漂亮的了，这家。等一下拆的时候怎么办？哎呦，拆的时候也麻烦了。好了，空调好了。好，快载。嘿嘿。彩虹啊，刚下过雨，山上那边一个彩虹。